凡凡，做了早点，吃点吧。小罗，我们离婚吧。虽然我是有点激动。 但我知道你铁了心一定会救何何的，可以理解。毕竟她是你女儿嘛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放过你。凡凡，你知道我是不想离婚的。我之前和你一辈子在一起，这和救何何也不冲突啊。如果我们不离婚的话，对我，对你和方一诺还没出生的孩子来讲都不公平。路，你别太自私了。 我知道你一定会救何何，也知道你一定会和方一诺再生一个，这个我接受不了，所以我们俩都会很痛苦，所以离婚是我们现在最好的选择。